有关于我们倒车雷达这一个专题啊，那刚刚讲过的是测距离啊，那测量距离之后，我们如果发现距离太近了啊，所以我们要有一个声音的一个显示啊，让知道啊，就是说有声音来警示一下，那这样我们就知道说要注意了啊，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介绍音效的使用。好，那刚刚前面的有关于超音波测距感测器这个部分，我们刚刚讲的，若 HCSR04 啊，这样其实一般是5V 的啊，就是提供要5V 的电才可以用。那如果型号你找到的是 HCSR04P 或是 HCSR04 Plus 这样啊，可能就是可以用 3V 的电啊，所以同学们你们如果有找到这个型号的一个超音波感测器的时候啊，就可以直接利用主板来供电，应该就可以了哈。那接下来是蜂鸣器啊，就是刚刚讲过我们的主板上面也有一个蜂鸣器哈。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主板上面的蜂鸣器就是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底下有一个蜂鸣器。好，那蜂鸣器我们知道它是接在 P0 的脚位哈，接在 P0 的脚位。好，那它其实就是类似一个喇叭的这样的一个输出装置。好，那有关于蜂鸣器的使用，就在这边啊，就在这边。好，那这个音效里面有2种啊，这是新版的哈，有一点不一样的感觉。好，它里面我们可以自己去内建的一个音乐的旋律。假如说我刚开始就想要有一个音乐出来一刚开始就想要有一个音乐这样就可以来使用。好，那这个时候如果你播音乐它可能就会有声音出来。那这边它里面已经有内建的一些音乐好，那后面这边也有分一次无限次跟一次背景跟无限次背景。那这几个我很快的说明一下。所谓一次就是它播放一次就结束了，那无限次就是它会一直无限次的播放。好，那这个又跟下面背景有什么不一样呢？好，这边所谓的一次就是它这次播放的过程当中，如果有其他的声音进来，就会把这个一次给打断掉了所以无限次一样，只要有其他声音进来，这个功能就失效了。好，那背景这个一次就是有其他声音进来之后，当这个声音结束之后，它就会继续把刚刚还没有播放完的音乐继续播放完。好，那同样的道理，如果无限次它在背景的话就是有声音进来它等声音结束之后，它会继续播就是一直无限播，这个就不会停止，声音不会停止了。那前面这两个只要有声音进来，把它给做遮断了它就不会再继续播声音了这是这几个的一个差别。好，那另外如果自己已经有准备的一些像自己有准备的一些谱那像收咪咪花蕊蕊，你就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把声音加进来。好，那这个因为比较简单，所以同学们自己去练习一下。你可以说我按 A 键的时候我按 A 键我需要播放怎样的一个声音，当我按 B 键的时候我希望播怎样的声音，这个同学们可以去做一个练习那刚刚讲的收咪咪花蕊是假如我现在要收哆来咪发嗦嗦，好，这样就收然后可以做个复制，收咪咪然后后面是它的一个拍子这边你可以说你如果1拍2拍或是几拍，这个可以去做这样的一个调整。好，所以我们等一下在倒车雷达这个专题里面会用到声音的那我们只是用一个很简单的让它出声音，或是你要让声音停止让声音停止全部的一个旋律停止这样也可以那如果不要让它有声音的时候，就也可以做演奏休息要休息多少拍。好，这一些等一下我们在我们的作品里面会应用到。那同学们现在可以利用时间先自己播放个音乐试看看自己填个谱然后把你的音乐播放一下。好，那现在这边就是我们刚刚讲过的如果我们现在用的是从电脑这边是模拟器是从电脑这边出来的。那刚刚讲过这一个是接在 P0 那
这个是 GND 啊，这个是接在 GND。好，那这个是目前其实是只有单音哈，这边是单音。那同学也可以就直接拿起你的耳机啊，等一下透过二乙甲跟我们的主板来做连结，这样就可以不用我们的扩展板的蜂鸣器，你可以直接透过耳机啊，你的耳机，然后跟我们的主板来做连接，就可以听到声音了啊。那这个也可以同学们自己测试练习一下。好，那我们已经把两个就是会用到的这个元件，还有这一些积木的一个介绍完之后，等一下就进入我们这一次要介绍的倒车雷达的这个部分。